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西瓜泡泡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奶酪棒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猜猜绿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Hello，今天吃这些，吃完可以给个小爱心吗？谢谢你们，先喝一小口。